雅区大林路连接国道四号神冈交流道以及中清路，平时车流量大，也时常有大型重车通行。但是因为多年没有刨铺，部分路面龟裂老化，有行车安全上的疑虑。对此，立委杨琼英找来了建设局，预计编列大约1250万元，要将路面旧的补丁刨除，并且重新铺设，预计8月底之前就能够完工。货车一台台经过，车流量大。这里是大雅区大林路，因为连接神冈国四交流道及中清路重要道路，往来行车频繁，但长期使用下，路面呈现严重龟裂老化，维修孔盖也造成路面不平，影响行车安全。历经将近10年，没有重新抛铺，这路行的中间有这个一些破破洞洞的情形，所以造成一些车祸还有事故的影响。123个人孔盖会下地95个人孔盖，换句话说，有70%多的栏坑拢会落地下。那这样子呢，让我们的路会更平。那这一条路呢，已经有10年没有抛，只有铺，所以破个那也破个那也，所以在行车方面真的非常的不方便了。立委杨琼英接获张本安里长反映后，也立即找来建设局、养工处等人会勘，而市府也允诺会编列1250万元来进行路面刨除及重整，也将部分维修孔盖下地或缩小，维持路面平整。施工道路全长约2000多公尺，预计8月底完工。那我们预计呢，改善长度有2公里多哈，那花费经费有1200多万。那我们会用高品质的状况下，我们在预计在8月份可以来动工，在8月底前可以来完工，希望完工之后提供给地方乡亲好的道路建设跟交通。地方民代也指出，过去大林路都是用补丁的方式敷衍进行，才导致道路品质不佳，常常发生意外，而期望未来完工后能够让乡亲有条平安回家的路。记者赖威台中采访报道。